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6月2号，星期三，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2的节目。我们今天就讲一个题目，6·4事件啊。那么我们今天的题目叫纪念6·4运动32周年，透析中国政治未来。这是个大题目啊，这我讲了一句大话，因为我们不可能在一个小时的节目当中能够透析中国政治未来。不过我今天开这个题目的主要的想法是，我们想带入一个讨论啊，带入一个什么讨论？就是我们通过对6·4事件的重温啊、反思、分析，我们来看中国政治的未来啊。那么这不是一个能够完成的任务啊，这是一个进程啊，所以我希望能够带入一个这样的进程，那么让所有的网友能够参加这个讨论，能够引起思考。那么6·4事件也叫这个6·4天安门事件，或者我们可以从一个更广义的范围，把它叫成8·9民运，或者是8·9学运啊，这都是描述一件事情，就是1989年4月开始啊，从北京这个波及全中国的一个民主运动，其实是一个民主运动啊。那么，所以当然我们通常不叫这个6·4运动啊，6·4运动其实不准确，因为6·4运动其实没有反映这个事件的这个性质。啊，其实它的性质是一个民主运动啊，所以或者是学生运动，所以6·4运动，但是呢，大家又喜欢用6·4，所以我们今天还叫6·4运动。我今天呢，我就想把这个节目分成3部分，第一部分讲讲6·4到底发生什么，所以我第一部分会把我在美国知音上找到了6·4的大事记，我把这大事记跟大家梳理一遍，把6·4的主要的发生了什么先讲一次啊，然后我们再概括性的描述一下6·4到底是什么，然后我们再来讲，我再抛砖引玉啊，把我对6·4的感受和看法以及对中国政治的影响，我大概的跟大家分析一下，然后我们就开始讨论。我希望我们这个节目可以引发更多的网友的关注啊。为什么要做这个节目？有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过去30年6·4事件或者是8·9民运在中国的整个的这个30年当中，我们叫当代史是个黑洞啊，中共抹杀所有跟6·4有关的事情，所以你在中国的任何出版物啊，甚至到网上任何地方，你看不到这件事情，它全部清理干净啊。所以呢，现在的年轻人不了解6·4事件，也不了解8·9民运是什么，这是个在当代史是个非常重要的事件。中国历史在这里做了一个很大的转弯啊，那么这对中国的政治进程有非常重大的影响。现在的大学生，你们受到的现在的这个毫无底线的洗脑，跟6·4事件是有关系的啊。所以6·4事件之后，中共做了一些改变，这个改变不是更好，是更坏啊。所以我们要把这件事情告诉大家发生了什么事情，特别是一些年轻人。这是我们今天做纪念这个活动的原因啊。另外一个就是我们也可以通过这个事件来看啊，分析中共本身啊。我们用历史的这个更大的一个视野来分析中国政治进程，可能更容易看得清楚一点，好吗？所以我先把美国之音整理的这个6·4事件大事记给大家念一下啊，特别是
让大家重新回顾这件事情当时发生了什么啊？1989年4月15号，前中共中央总书记胡耀邦因心脏病突发逝世啊。那么中国官方在新闻联播啊，那么宣布了胡耀邦的死讯。然后4月16号啊，北京的大学生在北京开始，一开始是在校园举行这个悼念胡耀邦的活动，然后就开始这个天安门就有人开始献花圈，主要集中在人民英雄纪念碑献花圈。到了19号，然后就越来越多，人越来越多啊。然后大学生到了19号，北京的大学生去新华门。新华门为什么去新华门？新华门其实就是中南海的大门，正门。中南海大家知道，中南海是中共中央跟国务院的办公场所，就是实际上中共中央跟国务院其实没有一个建筑物反映他们在哪里。人民大会堂是全国人大是在这个人民大会堂，但是其实他的首脑机关也在中南海，所以新华门是中共政权的一个象征啊。所以大学生就去新华门示威啊，然后军警赶走，然后大学生就全部转到哪里呢？其实是游行到新华门，然后再转到这个天安门啊，然后北京各地的各个大学的大学生、大学队伍就开始加入。其实19号是一个游行示威，主要是游行示威，然后就全部集合到了天安门广场，所以大家都往天安门广场聚集。最后天安门广场有10万人。那么到了20号的凌晨，军警和学生在这个新华门再次发生肢体冲突。到了22号，当时是举行这个人民大会堂给胡耀邦举行追悼会啊，然后就是20万大学生不理会这个封闭广场的决定，最后还是游行去了天安门广场，然后在大会堂前面是东门啊，就是面对着天安门广场的这个位置，然后去中南海就是新华门示威。其实示威是2个地方，一个是大会堂前面的天安门广场，一个就是新华门。然后中共中央总书记赵紫阳在追悼会上致悼词，然后就是追悼会开始之后啊，那么有大学生三名代表去大会堂这个交请愿信。其实当时大家很意外的是，这3名大学生跪在这个大会堂东门的台阶上，头顶着这个请愿书啊，要求见总理李鹏啊。这个当时这一跪呢，其实很多人很意外啊，就觉得大学生为什么会跪？然后李鹏没有露面啊，然后这个广场的学生号召北京35所高校无限期罢课啊，就是世界经济导报这个发表了一篇悼念胡耀邦的文章，但是就没有后来给撤稿啊，就引发了一个就是世经导报事件，就是因为这篇文章。然后总编辑亲本利被江泽民撤职啊。这是到了这个22号，到了24号，北京35所大学全面罢课，然后北京、天津、上海、长沙、西安、南京，其实全国各地啊，基本上全国各地都在响应啊。然后有很多的大学生，全国各地的大学生都在往北京去。然后这个24号，
北京的大学生觉得游行罢课没有效果，于是呢，趁着戈尔巴乔夫访问中国期间，把行动升级。4月24号下午4点，北京的这个学生领袖王丹带领其他的人在天安门广场绝食请愿，2000名学生参加，然后陆陆续续都有这个其他的市民参加。绝食是一个非常悲壮的行为，因为等于绝食就没有不留退路，不留退路的后果就是要死人的绝食会死人的。然后在广场就不断的有参加绝食的学生，包括我当时记得有王丹沃开西他们包括柴玲他们都参加绝食学生领袖。其实学生领袖一排，然后后面就是2000名学生在那学，然后不断的有市民加入戈尔巴乔夫，然后就不断的有救护车去把人拉走送去医院戈尔巴乔夫到北京访问，然后就全世界的记者都跟着一起来，然后全世界的记者都看到了天安门广场学生的这个示威游行静坐到了4月26号，情况就开始发生变化，就共产党就开始翻脸了人民日报发表旗帜鲜明的反对动乱社论这叫426社论把这个学生的和平示威称之为是一场有计划的阴谋，是一场动乱实质就是要从根本上否定中国共产党的领导，否定社会主义制度这在当时的中国呢是大逆不道就是基本上算是反罪就是反革命罪，基本上这就是反革命罪，把这个广场几十万、100万学生说成是反罪反贼基本上就叫反贼。然后4月27号，北京大学生就开始上街游行抗议谴责这个426社论学生得到了北京市民的支持，然后上海、天津等很多大学都上街示威。那么5月3号，中共中央总书记赵紫阳在北京举行的纪念5·4运动70周年大会上讲话他讲话中说了，说要维护稳定，反对动乱，但他也说，稳定不是不要民主，而是使我们的民主走上一条有法治化的正道。他也肯定了广大学生推进民主政治和惩治贪污腐败的这个诉求那么到了5月4号这个5月4号也很重要5月4号就是说，赵紫阳在接见亚洲开发银行的代表的时候就说，他说有些学生上街示威、上街游行，他们绝不是反对我们的根本制度，而是要求我们把工作中的弊端改掉。他说应该进行这个协商对话。当然他这个话呢和这个426的社论的调子完全不一样。那么到了5月15号这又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戈巴乔夫到北京原来定的是天安门广场举行欢迎仪式，改在机场在机场举行欢迎仪式。然后呢，这个访问期间呢，这个赵紫阳跟戈尔巴乔夫讲了一句话讲了一段话。这段话是什么话呢？他的意思就是，其实呢，我们这个党呢有一个决定这个决定呢，在重大的事件上要听邓小平同志的意见重大的问题上由邓小平做决定，等于就是把这件事情是赵紫阳下台的原因。那同时，这个天安门广场绝食的学生已经增加到3000人那么学生运动蔓延到10多个省会城市。那么北京市民也继续游行声援学生
其实到了5月份的时候，那么学生运动已经开始慢慢的向社会层面蔓延。那中国的各个阶层开始参与到这个事情当中去，各个阶层开始都表态支持学生，包括知识分子，包括这个市民，包括这个工人工人其实已经开始介入了。那么到了5月16号，北京几十万各界民众上街游行声援学生。那么其他城市也开始出现这个趋势，就是社会各个阶层开始同情学生，认为学生说的对到了5月17号，北京就游行示威的规模就超过100万，基本上这个叫什么，就是满街满巷全是人，百万群众大游行那么这个声势浩大，各个城市也开始这个上街游行的规模越来越大然后就是邓小平就在他家里开了一个政治局常委会议除了赵紫阳，那么李鹏还有乔石还有胡启立、姚依林5个常委以外，然后叫政治局常委会扩大会议，然后杨尚昆、薄一波也参加，然后就在这个会议上决定了北京要戒严那么5月18号，李鹏跟这个绝食代表进行了50分钟的对话基本上就没有什么结果这个就是只是对话，没有结果到了5月19号，学生绝食的第7天，然后赵紫阳就去了天安门广场谁陪着？温家宝陪着然后赵紫阳就对学生说：“我来晚了，这个来日方长，请学生们停止绝食。”那实际上这个时候他已经知道他已经时日无多了。当天晚上，这个学生结束绝食改静坐5月20号，李鹏宣布戒严。5月20号5月19号，这个赵紫阳去，这几天其实是连续发生的。5月18号，李鹏和王丹、乌尔开西这学生代表们见面，然后5月19号，这个赵紫阳去广场，5月20号戒严宣布戒严。这个李鹏发表电视讲话，说北京已经陷入无政府状态。那么从上午10点钟开始，北京部分地区实施戒严，戒严令颁布之后，然后就是学生很愤怒就是宣布戒严，广场上就开始出现李鹏下台那么宣布20万人大绝食抗议中央电视台宣布这个，然后当晚执行戒严令的解放军开始分批进入这个北京，然后就在各个路口被北京市民拦截这是老实讲，这是我见到过的最悲壮的场景最悲壮的场景。北京市民成千上万的北京市民围着军车拦军车当天北京市政府宣布禁止游行，也禁止记者采访，所有的中外记者全部赶到北京饭店5月23号，北京市民街头100万大游行，然后市民开始喊出来李鹏下台5月25号到27号，那就是万里是从美国和加拿大访问回国，万里当时是人大委员长，那么希望他取消这个戒严令，但是万里呢就没有飞回北京，直接在上海降落，然后就留在了哪儿？就留在了上海那么江泽民把他留在上海养病。那么到了27号，万里就发表讲话，支持戒严5月28号，那么全世界都有人示威游行，规模最大的是哪里？规模最大的就是
香港。所以香港其实老实讲呢，我就觉得在华人社群当中，香港是一股清流，香港真是一股清流啊。5月28号香港100万人游行支持学生。那5月29号在这个中央美术学院6所学院连夜赶制了一个民主女神，树立在天安门广场。到了6月2号，四君子绝食就是刘晓波、高鑫、周舵还有侯德健四君子到天安门广场中间绝食72小时。到6月3号就开始开始带枪了，就开始带枪。之前进城的解放军全部都是不带枪，都是没有武装，就是军车进来啊。那现在就开始带枪了，被民众发现，然后就开始。到了6月3号的晚上，就开始有装甲车了，坦克跟装甲车就开始强行清场。强行清场之前干什么？关灯广场关灯，然后就枪声一片然后北京各地就开始枪声一片了。西方记者其实当时大部分有一部分在广场，大部分在哪儿？在北京饭店。所以北京饭店成为现场直播的一个主要的地方。那当然，当时的现场直播的条件没那么好，现在现场直播就更好了。到了现在，关于6·4事件到底死了多少人，没有确切数据当然没有确切数据，但是毫无疑问有2点。第一点，死了很多人，这是没有疑问到底有多少人不知道，但是死了很多人，这是没有疑问。人大概是什么概念呢？死的人的规模大概是以几千人到上万人之间，大概是一个这个概念，不是死了几百人或者几十个人，不是这样，是几千人到上万人的一个这样的规模。然后就是6月5号，中共中央国务院发布告全国人民书，将这场民主运动定性为反革命暴乱然后就然后当天这个方励之和他的太太李淑贤逃入这个北京大使馆避难。然后就是全国各地都爆发了抗议镇压的示威游行到了6月9号，邓小平在中南海接见戒严部队的军官6月12号中国就通缉方励之、王丹、乌尔开西、柴玲、李路21名这个学生领袖，还有就是工人领袖，包括韩东方，还有严家琪、包遵信那么开始抓人，就全国范围开始抓人。那么6月24号这个中共中央宣布就是撤销这个赵紫阳的职务，然后这个江泽民出任这个中共中央总书记的职务，大概就是一件这样的事情整个的过程就是一个这样，我用一个很简单的方式来梳理一下我不是参与者，6·4事件我没有参与但是我是经历者我当时在电视台工作所有的视频我们都看过，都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当然这里面主要的导火索是胡耀邦的去世。胡耀邦去世，胡耀邦中国的知识分子对胡耀邦有非常好的印象，因为胡耀邦的言论比较开放然后他也是一个中国官员当中比较少有的，就是这种实事求是，讲话比较实事求是的官员。那么他最后是因为反自由化、资产阶级自由化下台，87年下台。这是一个。那么当时学生的诉求其实
其实并不是特别清晰啊，一个反贪污啊，反官倒，政治改革、民主化、民主进程等等啊，新闻自由啊，就正确评价胡耀邦的功绩啊，等等啊，大概就是这些。其实当时的学生的政治主张并不是一个非常系统性的政治主张啊。那么随着这个，当然在这个整个过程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呃，中共其实是一个，叫什么？中共其实是一个独裁强权啊。独裁强权是什么概念？就是碰不得，老虎屁股摸不得，啊，摸了后屁股根本不可能，你稍微的碰一下它，它就会把你咬死的那种，就是蛮横到了一个这样的程度啊。所以学生和平游行啊，也没有要推翻他的政权，那只是告诉他，你不可以这样，你不可以这样，你这样做是不对的，只是这个而已啊。但是也不行。所以6·4事件最后，中共用坦克，用坦克、用枪啊，那么打死了这些学生，然后终止了一场这个学生的，我们可以把它，我们现在看哈，可以更像，其实当时的学生的这个诉求更像公车上书啊，就是告诉他你应该这样干，这样干对这个国家更好。你独裁，其实对国家好，其实对你有好处的。那但是也不行啊，也不行。所以呢，6·4之后呢，民主啊，示威游行、政治改革，在中国的整个的政治语境当中，已经变成了禁区了啊，已经变成禁区了。那么啊，所以呢，你可以看6·4事件或者是8·9民运，成为中共政治改良运动的一个分水岭啊。因为在6·4之前，其实中国所谓的改革，更多的人认为中国的改革是一场政治改良运动啊，政治改良运动就是说，他通过这种制度性的改良，让中共的政权变得更合理，解决合理性的问题，不是解决合理化的问题啊，而是解决合理性的问题啊。那么6·4事件呢，实际上最终让中国国家和民族的命运，进入了另外一个轨迹啊，进入了另外一个轨迹。那么30年过去啊，这30年中国社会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主要的变化是2个方面，一个方面，中国经济取得了突飞猛进的发展。中国成为世界上第2大经济体，那么在经济上啊，中国取得了某种程度的成功啊，某种程度的成功并不是彻底的成功，是某种程度的成功。为什么？因为中国现在还有普遍性的贫困，中国还有很多社会不公，中国的社会问题并没有解决啊，比如说医疗体制的问题，比如说养老的问题，比如说社会福利的问题，比如说贫困问题。比如说教育的问题等等，没有解决社会问题，所以中国只是在经济上取得某种程度上的成功啊。中国人均 GDP，虽然这个人均 GDP 还是蛮高的，但是其实这并不反映中国的经济现实啊，这是一个方面。另外一个方面，中国在政治上趋于更加的保守啊，更加的残酷。那么叫什么？它叫网格化，网国化的管理，就是中共变得更极端，在政治上更极端。到了2008年12月，在世界人权宣言签署60周年的时候，中国有303名各界人士，主要是一些知识分子，联名签署08宪章啊，08宪章呼吁中国修改宪法，分权制衡，进行民主化进程。这个宣言发布几个小时之后，
那么6·4的代表人物这个刘晓波啊，刘晓波被抓啊，然后判判这个煽动颠覆国家政权坐牢。到了2010年，刘晓波获得诺贝尔和平奖，他没办法去领，直到2017年刘晓波去世啊。那么他一直从2008年到2017年这10年间，刘晓波一直与世隔绝啊。那么去世，那么刘晓波在中国也是一个黑洞。6·4、89民运或者89学运，在中国当代史也是个黑洞。那么，所以呢，过去30年，中国经济高速发展，然后中共不断强化它的独裁体制，用它的经济成果来证明所谓的中国方案啊。所谓的中国方案是什么？我总结了一下，大概是这样啊，大家看一下对不对啊？可以改啊，可以，有不对，请大家指正啊。利用全球市场资源，进行中国式的社会主义实践，就是以市场经济为基础的国家经济啊。那么以此来支持中国式的集权模式啊。那么，习近平不仅要强化这个中国方案，我讲的这个方案，而且要把这个方案推广到全世界去。这就是中共现在讲的初心。初心是什么？初心就要把中国方案推广到全世界，也就是中共或者习近平讲的人类社会生命共同体的内涵，就是这个东西啊。但是呢，这个东西有2个基本矛盾。所谓的中国方案有2个基本矛盾。第一个矛盾就是国有经济，国有经济和市场经济的矛盾和对立啊，最终会导致什么呢？最终会导致经济崩溃啊，这是有经济学理论支持的。这是第一个啊，这是第一个，就是说中国方案有2个基本的矛盾啊。第一个矛盾，第二个矛盾就是中共的独裁政权最终会扼杀经济。啊，最终会扼杀经济，经济上的失败，还有就是政治上的孤立。因为为什么？因为中国现在这种集权模式和我们普世的价值观相对立，所以中共最终会变成什么？政治上的孤立，然后经济上的失败，这就是我说的2个基本矛盾。那么我们现在回过头来看。我们怎么看待6·4？我有几点给大家参考。第一点，中共建政之后，他建立了一个集权统治政权。那么中国人民不具有中国人民他没有和政府进行政治交易的框架架构，没有这个架构。中国人民其实在中共建立的这个国家当中是没有政治权利的，也就是说，在整个的政治架构当中，它没有讨论的平台啊，这是个非常重要的背景啊。那么从这个背景上看，6·4运动或者我们叫89民运的失败，基本上是必然。就是说，中共你看，他掌握了所有的权利，你这一句话讲的不高兴，他就跟你翻脸。6·4其实就是一件这样的事情，你讲的他不高兴啊，你原来你要反我，我没有反你，我只是想让你改掉这些缺点，这也不行，你这样讲就是反我。其实6·4就是一件这样的事情，你反我是吧？拿棍子出来打，就是一件这样的事情。你讲了一句他不爱听的话，他就打你，把你打死为止。所以，在一个这样的政治架构之下，其实你跟他讨论所谓的改良的问题，中国有一句非常传神的话，叫与虎谋皮，这就是与虎谋皮，这是第一点。第二点，但是古今中外都发生过很多次一些政治集团
做出明智的政治选择，改变了这个国家的命运和历史的进程。你比如说辛亥革命你比如说辛亥革命，辛亥革命就是一场政治选择。清政府清廷，其实清朝清廷决定逊位，我放弃政权。其实辛亥革命从广义的角度来看，这是一场不流血的革命。那么清廷选择了逊位，那最后第一个亚洲第一个共和国就在中国诞生。这其实是改变了中国的这个历史进程，改变了中国的命运。还有一个什么呢？还有明治维新。明治维新其实也是日本的一个政治进程，这个政治进程改变了日本的命运，改变了日本的历史进程。所以古今中外都有很多这种案例。这个案例讲的是什么？讲的是政治集团基于对历史的判断，对政治的做出政治的选择。这是第二点。第三点，我们通过6·4运动可以更清晰的看到什么？看到中共的本质中共的本质，你可以看中共比古今中外所有的政治集团，从这件事情可以看到，它更野蛮、更自私，它完全不考虑国家。当然人民就更不考虑了，人民是他的工具他不考虑这个国家，不考虑这个国家的这个命运，也不考虑这个历史的进程。所以在六四事件当中，中国的政治我们用更广义的角度来说，中国做了一个最坏的政治选择这是，所以呢，我还是讲6·4事件，虽然我们可以把它比作某种程度上的公车上书这种公车上书的协商不会改变政治进程但是我们对当时的学生、当时的知识分子、当时主张改良的体制内的这些官员，都应该尽量的宽容为什么？因为他们良好的意志应该得到肯定。所以那些牺牲的学生，我们更应该去心存感激，因为他们的牺牲让我们才会看得这么清楚。所以这就是我为大家准备的我们今天的6·4这个纪念的节目。我没有办法做一个更宏大的叙事帮助大家看得更清楚，因为这件事情需要更多的角度、更多的参与者来参与这个讨论，我们才能够得到一个更多的看法、更多维的分析，好吗？好，那我们今天节目先到这里，我们下面进入互动我们看看今天互动的过程，大家有什么高见，好吗？那么，明谢Awakening， 谢谢Jack 蔡，谢谢坡孙，谢谢老罗王，谢谢英雄有泪不轻弹，我热泪盈眶，因为我是见证人，我有照片为凭。那个时候年轻人太悲壮我尽量的控制我的情绪因为那是一个非常感人的场景，也是我们现在在中国很难看到这种场景为什么？因为那个时候的大学生以天下为己任真的为了这个国家愿意去牺牲他们的生命可是所以你能想象吗？就是说你觉得中共做出镇压的这个行动其实又愚蠢又蛮横你想一想，他是这个国家的独裁者，这些学生为了这个国家好，你说为谁好？他说他是反革命分子，反革命暴乱，疯了吧？你觉得这个世界上还有这么疯狂的事情吗？Vivian J 谢谢Ik Lee 谢谢，看到王先生做6·4特辑很惊喜，特此支持一下王先生，谢谢
Jason 猪谢谢 Alice 谢谢 YL 谢谢，大主题一定要来捧场，纪念那些热血青年。是的，他们真的是热血青年。Mike 猪谢谢 Laura 罗谢谢 Granite Y 谢谢89年5月，我那年大3，满腔热情从外地高校奔赴天安门广场，在那里亲历了这场波澜壮阔的民主运动，永志难忘。32年一晃而过，离开中国 N 年，不想再回去。感谢王先生的6·4专题，谢谢 Amanda 谢谢小小谢谢，这期节目太有意义了，值得反复学习，谢谢王老师，谢谢 Clara 张谢谢89年小学5年级，暑假去北京夏令营，记忆深刻。长安街上5步一岗，人车不许停留。谢谢王老师的讲解。Patrick 长谢谢。Hannah Eve 谢谢。好，我来念一下大家情况。大家早上好，果不其然，今天梯子又断了。每年这个时期，中共就要断我的梯子，来提醒我纪念6·4纪念日又到了。情绪虽然不是参与者，但是那些画面仿佛就在眼前，忍不住泪流满面，为那些为了民主自由而挥洒青春和热血的生命默哀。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这个视频啊？这个视频我印象中好像是 BBC 拍到，几个年轻人，骑着自行车在长安街往前走，然后那个记者跟拍，就问他你们去哪里？他说我们去天安门广场，讲英文。你们为什么去那里呢？你们为什么要去天安门广场 ？It's my duty。那个视频永世难忘，真的很感人。那个时代的大学生，我不是说现在大学生不好。6·4之后，中共针对大学生做了很多的事情，伤天害理的事情，阉割大学生，阉割大学，所以真的是，我觉得中共做很多阴毒的事情，就是你想想看，这些大学生为谁？为了这个国家，为了这些人民，是的，我当时在电视台，当时我们通联部打电话给中央电视台，我们通联部跟中央电视台通联部有联系，因为我们要传片子去中央台，那个时候哭成一片，那真的是。观点有人说，亏得把6·4镇压下去，迎来了中国高速发展的30年，我是极力反对的。中国高速发展30年是因为开放，而6·4是反对开放，6·4反对关岛，反对贪污，不反对开放，是正能量。我今天做这个节目就特别想讲这一点，就是说，其实呢，你可以看到这一段我没读出来，我为什么没有读出来？我还是刚才网友讲到这一段，我就要讲一下。我们现在回看6·4事件，中国的现状恰恰证明6·4事件当中学生们的政治主张是正确的。为什么？因为中国就是因为在过去就是在6·4事件当中，在这个6·4的关键时刻没有做出正确的选择，中国现在就会失去过去30年取得的成就。刚才这网友讲的这点，其实我当时不想讲这段话，因为我觉得我们现在只是刚刚开始见到，并没有开始，这个进程只是刚刚开始，没有见到结果但是这个网友提出来这一点，我就用这句话来回答，就是说
你可以看到习近平做的这一系列的动作，那就我们可以看到，过去30年中国人民996吧，996吧，用996的方式付出了巨大的代价，中国人民付出了巨大的代价，为了这30年取得今天的经济成就。但是你看，眼看着习近平在把这30年大家辛辛苦苦建立的这个成就给它摧毁。为什么？就是在8964的时候，中共没有做出正确的选择，镇压了这件事情，而学生的政治主张是正确的，证明当时的学生的主张是非常非常正确的。中国现在取得的经济成就也会失去，因为没有政治改革啊。情绪6·4后，热血青年再不见，最痛恨的是土共对他们的污名化和道德绑架。观点：在18岁出国读书的第1年的6·4，外国同学问我：“你知道6·4吗？”并给我看相关的视频。我当时非常震惊，印象中美丽的祖国怎么可能发生这种事情？为什么整整18年没有一个人跟我提过？外国同学也相当震惊，很不理解，这么大事件你竟然不知道。当时深刻的体会，我跟同学生活在2个不同的世界，是这样情况。6·4时期，我还是个小学生，一知半解。后来才知道真相，但是国内的洗脑加信息封锁，对翻墙看到的真相仍然持怀疑态度。直到去年在新泽西碰到一对夫妇，是6·4的参与者，他们当时是大一，讲述了亲身经历。有无数的同学被当场打死，大量的群众在帮助大学生出逃。他们说6·4以来，中国再无和平民主的希望。现在看来 ，CCP 简直是有史以来最残暴的统治者。情况：亲历者在此，800人站了一列火车，踏着戒严令进了天安门广场，在木樨地和北京老头老太太一起堵军车。北京老人们把这些士兵都说哭了。5点30，在西安华山，山谷里响彻云霄的口号打倒李鹏。6·4清晨返回中国科大门口，看到满地白花和纸，就知道出事了。情绪：那年我上大一，和几个同学在5月下旬去了北京，亲眼看到广场静坐的学生和几次游行，场面颇为震撼。5月底返回学校，被要求写检查，改了好几遍才通过。那年参加活动的大4学长毕业分配是受了影响，很多人人生因此转向，每年此时心里都很难过。曾经热血不再，世事已面目全非。情况：我婶婶是北京地铁的员工，在天安门附近的地铁站工作。那天夜里，她和同事无法回家，在地铁站待了一晚上。她说听到了很多枪声。情况：6·4后，北京各大高校校园都是特工和军人便衣，但是他们打扮太可笑，很快被学生和市民认出，被暴打。情况：89、90、91，北京高校军训，严苛控制洗脑。北大清华军训1年，浪费青春。军训是什么？军训核心的是训，用军事化手段去训练。训练的目的是什么？军队就是强调服从，就是训练学生的服从，就是把它变成一个驯服的工具。这就是中共其实是中共对待人民的方式，他把所有人类社会最坏的手段全部都用上。情况：6·4之后，邓小平说了一句话，很多人没有注意。他说：“6·4说明我们教育的失败。”听后我知道洗脑开始了，洗了30年，邓也被写进了垃圾堆里去。
所以很多人讲邓小平是中国改革开放的总设计师。对，邓小平做了这个改革开放的决定，这没错。他设计师他就算不上，中国没有设计师，中国改革开放是摸着石头过河，摸着石头过河哪来的设计师啊？只不过给他一个历史地位。但是经常有人去讲邓小平有多么多么厉害，我就不大感冒。老实讲，你可以看我们过去的视频，我对邓小平的评价并不是那么高。为什么？邓小平是一个没有政治道德的人，他是一个没有政治道德的人啊，所以我对他的评价真的不高啊。说如果没有邓小平的改革开放的决策，我们就没有今天。可能我觉得，如果中国不改革开放，可能还有另外一个结果，就中共倒台呗啊。我觉得有可能是这种进程，所以不好说。中共的改革开放不是解决中国人民的问题，是解决他自己政权的问题啊。情况回忆，大概小学3、4年级的时候，学校发了2本书，一本是赖宁舍身救火，一本是关于6·4暴乱。暴乱是中共对这场运动的定性。我清楚地记得那书本里有赤裸裸的士兵被烧死的照片，说成是学生干的，还有他们内脏被掏出来等等。那些图片非常可怕，给我留下了很多阴影。那本书被我压到一摞书的下面，不敢看。中共太邪恶了啊！谎言灌输给完全不懂事的小孩子。之后学校还有军训，从小到大学都安排不同等级的思想政治洗脑。情绪，30年纪念日看了一个视频，一个外国记者采访骑着自行车去游行的大学生，问他：“你要去干嘛？”大学生说 ：“Go to march。”学生说：“记者问为什么？”学生回答 ：“It is my duty。”对，风一样的少年，真的是风一样的少年。视频中的大学生朝气蓬勃，满脸阳光笑容。我父亲跟他差不多岁数，可是我父亲早已经向 CCP 下跪，没了阳光朝气。可是如果我父亲不下跪，哪来我今天这么好的生活？心里真的很不是滋味。我批评 CCP， 父亲狠狠地骂我不懂感恩。你说的这个视频就是我刚才说的 "It is my duty" 啊，那真的是。观点，6·4运动也同时敲响了台湾民主的警钟。隔年，在台湾掀起了野百合活动，推翻了万年国会，从此落实真正的民主、民选民主。两岸在政治上走了不同的选择。提问：当年有个观点说6·4只有学生、知识分子参加并主导，大部分工人没有参加，导致6·4失败。但是工人没有落好，99年就开始下岗失业，也是报应。王老师怎么看？99年的下岗，其实下岗不是99年了，99其实90年代就有国企改革。其实真正国企改革92、93年开始国企改革，就大量的国企倒闭，那么下岗不到99年啊。学生工人没有参加。基本上来说，6·4运动或者是8·9民运的主体是学生，主要是大学生啊。那么大学生参与的一件这样的活动啊，那么其他的社会各个阶层都有参与，工人也有参与，知识分子参与的比较多。你比如说新闻界、出版界啊，知识分子参与的比较多啊。那么但是也没有完全参与，其实主体还是学生。那么这场运动是不是应该扩展到全社会，于是这场运动就会成功呢？其实我还是认为不会。为什么？我还是那句话，与虎谋皮，那是成不了的事情。所以这场学生运动，也就是因为当时为什么要戒严，当时为什么要清场，就是因为这场运动开始扩散。
当它开始扩散的时候，开始戒严要清场，原因就是这个，它不会让它扩散到整个社会的啊。观点六四运动有两个观点：第一，运动的失败是由于学生主导，没有一个有效的组织机构，多数是松散的自发性的活动；第二，运动也使得邓看到了民运的危险，甚至威胁到党的统治地位，也给了邓派兵镇压的决心，同时也把文革后刚刚萌芽的民主彻底一棍子打死。我看不到，老实讲，我现在再去看，我们现在再回头看，民运学生，89民运这件事情是注定不会成功，因为中共是不会跟你讨论民主政治的问题。如果到最后，其实把这件事情推到最后，你就算是其他整个社会都在参与这件事情，那对中共来说意味着什么？除了摊牌没有别的，最后摊牌还是镇压。中共除了镇压不会干别的。这个我觉得中共，我一直在强调，从中共建政到现在，中共的核心利益是什么？中共的核心利益就是政权，因为除了政权以外，它一无是处。中共除了政权以外，它一无是处。你知道他干了什么呢？从1949年到现在，中共干了什么？干了什么？说对吗？他对人民犯下了这么多的罪恶，你说他让中国有民主，那第一件事情就是清算他，没有别的。所以对中共来说，他不会接受一个民主政治的政治选择。那他不接受这个民主政治的政治选择，那这场运动的结果是什么？就是被镇压。所以，在一个没有协商的政治架构之下，中国人民是不可能取得这场民主运动的胜利的。你说中国出一个戈尔巴乔夫，中国任何一个总书记都不会是戈尔巴乔夫。情况我是00后，我了解6·4事件是在初中的时候，一位同学告诉我的，我当时非常震惊，又去跟其他同学讨论。另一位同学把6·4事件的维基百科词条全部打印出来到班里传阅，大家都知道了这一段历史，甚至在6月4号当天的历史课上起哄。但我们当时看待6·4缺乏严肃性，欣喜于知道一种禁忌的事物。我后来才意识到，这是一段相当沉重的历史，这是一段血泪史啊。观点从1989年6月4号早上开始认识到，中国共产党及其领导人说的为人民利益只是一个鼓动人民、利用人民的口号，实际上他们做的任何事情都是以他们的利益、权利和利益为第一位，而且不择手段，非常正确。人民对中共来说根本就是手段，没有一个政权会讲不惜一切代价，只有中共讲不惜一切代价。什么叫代价？代价就是人民啊，还有什么？难道是他们自己吗？情况我是亲历者，6·4期间几乎每天去天安门广场。6·4戒严，但我全家一夜一直没睡。我家离广场约3公里，半夜枪声像放鞭炮。第二天早晨，我们大院一家的儿子被打死，女儿脸被打得又黑又肿，面目全非，但邻居不敢发丧。情况那时候我上小学4年级，那天晚上北京很热，枪声一直持续到凌晨4点，院子里的邻居都搬着板凳坐在大街旁边。由于家住西安门大街，离中南海不到2公里，亲眼看到3辆装甲车从大街上驶过。刚开始新闻里说橡皮子弹是假的，亲眼看到一颗弹头从马路对面的大门上被敲下来。后来央视工作了几年，当时所有视频资料全锁在地下室的资料库，只有科长有钥匙打开那个柜子。89年以后出生的人根本不知道这个事件。这在中国的当代史，这6·4事件或者89民运就是个黑洞。
提问：记得当年6·4发生之后，共党政府很不得人心，父母在家里说共产党估计挺不过5年，但32年过去了，共党政府依然存在，并且变得更强大，人民也淡忘了6·4，也麻木了。共产党怎么做到这一点？中国人民为什么会容忍至今？这不是我能给的答案，这要每个人给的答案。人民淡忘了吗？我不觉得人民淡忘了。那么当然，新一代的年轻人，由于中共的这种操作，所以他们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而像我们这一代人，我们是不可能淡忘。我不觉得中国人淡忘，没有人会淡忘这件事情，因为这件事情不仅仅发生在北京，发生在全中国每一个城市，没有人会淡忘，只不过没有人能够说出来而已。所以你说中国人民容忍吗？中国人没有办法，不是容忍啊。情绪，每到6·4，心里总是难受的堵得慌。以前对中国的民主绝望，只能选择逃离。听了王老师的节目，重拾希望，的确不能指望一夕之间中共垮台，更不能依靠某个个人来实现，比如川普。这是要靠每个人坚持不懈，点滴做起。谢谢王老师在至暗时刻的陪伴和启蒙，中国民主史上也应有你一笔啊！谢谢。谢谢，我不敢有什么奢望啊。我们每个人做我们能做的事情，中国会变得更好。不能放弃，也不能够把我们心里的最后一点的光亮都熄灭啊，那中国就真的是黑暗了。情绪每年6·4我都要哭一场，算是洗涤一下自己的眼睛和心灵。了解6·4就是一针对洗脑宣传的免疫疫苗。我是89年出生，希望这片沉重的土地回归光荣，为牺牲的前辈默哀。情绪8964民运最给力的是香港人，出钱出力伸张正义，在万分危险的时候，时刻帮助很多学生辗转逃离北京，媒体全面报道支持，人民年年举行追悼大会。现在的中国人却对香港如弃儿，怎不唏嘘不已？香港人有情有义，在这个地球上只有一个城市，每年纪念6·4，纪念那些在广场上牺牲的人。只有香港人为北京的学生送去所有的物资，只有香港人帮助那些学生们逃离中国，黄旗行动。香港人为中国的改革开放贡献了最初的初始动力，为中国的改革开放出钱、出力、出人。中国现在取得的成就，没有香港，中国不可能有今天。所以这个网友说到这里，我真的是，今年可能是香港没有办法进行6·4纪念活动的第1年，也是香港沦陷的元年。香港今年就是香港沦陷元年，所以今年香港就没办法举行6·4纪念活动。我在香港的时候，我每年都去铜锣湾广场拿一个蜡烛去纪念一下，我每年都去我是记者那我要去看这些发生的事情。你可以看到香港人真的是有情有义，不离不弃。所以我希望所有的中国人善待现在的香港人。现在的香港人落难了，因为香港沦陷了，所以请大家善待他们，帮助他们，能出力的就出力，好吗？
情绪，那年我只是小学，但是每天去听学生的演讲，听美国之音的新闻，感觉热血沸腾。60之后，失望悲观了很久，再也不关心政治，立志苦读出国。情况60前和60后，我因工作去过2次北京航空博物馆筹建处，筹建处的人让我看那一大排旧军车不见了，意思是60上烧的很多军车是旧军车，其实是有计划烧的。观点，60以前的大学生有理想抱负，以匡扶天下为己任，89以后都成了精致的利己主义者，这就是中共洗脑干的事情啊。情况，09年来美国读研究生，第一个周末就在 YouTube 上面看到60纪念片纪录片，当年的热血青年令人动容。我觉得80年代是一个最好的时代，也是一个最坏的时代。情况，我知道一个当年参加64的四川大学的学运领袖，后来他遭到了一系列的迫害，被迫认错检讨，虽然没有入狱，但几年后自杀身亡，父母还只能低调处理。情绪，谢谢王先生做这期节目，我是当年64的参与者，亲眼见证了那一班热血青年的爱国义举，我们当年的举动才是真爱国。多年后，我在加拿大碰到一位退休的北京教师，他对我说，杀一批学生换来国家几十年的飞速发展值得。我当时的心情说不出的悲凉。怎么说呢？所以我经常讲的是什么？就是我们要把这个账算在谁头上，还是要算在中共的头上去啊？观点，改革开放好像养了一只猫，一开始一天只喂一把猫粮，猫饿得半死，一看不行就下去就要死了，就每天喂2把猫粮，猫就好多了。所以那个喂2把猫粮的人很厉害吗？情况，高中的时候有个传奇数学老师，每节课开头找人背定义，然后开始出题。他出的题谁也做不出来，一个学期才检查1次作业，全班都没写，被他气得痛骂。后来听说他原本是中科大的学生，因为64被下放到我们哈尔滨的高中做数学老师。他说的一句话印象深刻：高中数学就是算术，算不上数学，那骨子里的傲气和天才，现在想来真是扼腕叹息。提问，为什么东欧剧变成功颜色革命，为什么64运动必然失败？苏共和中国根本差别在哪里？苏联是解体，苏联解体的原因是它经济崩溃经济崩溃，所以苏联维持不住，所以苏联解体，所以东欧颜色革命才会成功。如果没有苏联解体，东欧颜色革命也成功不了啊。观点，中国政治未来很大程度上取决于美国。近100年的中国历史，美国的态度和行动对中国产生了重大影响。比如蒋介石的快速失败，改革开放后的经济发展，美国都起到了举足轻重的作用。所以未来中国政治就取决于目前美国对病毒真相采取什么措施。非常有道理，非常有道理。提问，请王老师说一下60期间新闻媒体向全世界开放4天的情况。我还是把它念完吧，因为没有时间了，我们时间已经到了，我们不讲细节了，好吗？提问：92邓南巡后进一步改革，是否与64与老布什带领的先期制裁有关？邓南巡其实跟当时中国的困境有关系啊，跟其他的跟64跟什么布什的没太大关系。92年、93年，中国经济进入了一个新的低潮。那么新的低潮之后呢，所有的改革都停滞了。那当时的江泽民其实是心里没底，不知道这帮老家伙到底想怎么样，所以他采取的措施就是我回到原点，
看你怎么说。所以邓小平就跑到广东南巡说了一番话。那江泽民一看，哦，原来你是要改革，行，我就可以改，我改给你看，就后面就一路顺利啊。其实是什么？其实是江泽民那个时候就是叫 play safe 就打保险牌，保险牌就是先说点左的东西呗大概是这样。所以邓小平南巡情况，当时香港教会帮了不少6·4逃出来的学生来美国，我也见过几位这样的学生，就是环球行动情况，香港中文大学半山腰田家炳楼的中国研究服务中心，藏书超过12万册，收藏了全球孤本，一系列完整的内部参考。学者宋永玉带头整理文革资料库，超过400部中国纪录片、中国各省地方志，还有这些资料都会向公众开放，任何市民只需要简单登记就可以阅览中心藏馆。可现在已经关闭了，学术自由的消亡是灵魂的灭亡，这比一部恶法更可怕，这种影响将是长远。不过这个宋永毅的这个资料库大家可以在网上查一下还在的观点，有些驴会因为自己拉的磨越来越华丽而感到幸福和光荣，这些驴就是合格的好驴。没有感到幸福的驴，躺下的驴就是孬驴。这是昨天听到的一番话，其实明白的人还是不少，最起码这里有很多观点。6·4之后无大学，文革之后无中学，反右之后无小学，现在连教育都没有了。现在课堂上全是摄像头，老师都躺平了，只留作业不讲课，怕说错话被举报。情绪从6·4开始，就有人说没有中共，中国就会大乱、南北战争之类的话，直到今天还这么说。我不知道怎么反驳这个说法，不用反驳的情况，90届大学生一律军训1年，89年毕业的大学生全部都不能留校任教。6·4之后，学校还组织我们小学生去慰问戒严部队。情况，6·4我高2，当时我们很多同学都在新闻上发现一个问题，就是被烧的军车全是老解放，尖头木板。后来戒严的军车全是新款141平头铁板。观点：8964没有失败，历史永远会记录它。提问：感谢王先生的精彩节目。中共在掌控了社会所有环节和资源，作为普通人，如何能够推动社会进步，让我们生活得更好？做对的事情，做对的事情。我之前讲过，我们当然在中国很难，不撒谎做对的事情没有别的，其实没有别的情绪找到国外的同学申请了账号，第一次参加直播。庚子年大年初一，第一次看到王先生的节目，至今一集未落，都是看录播。学习笔记做了一本，不要有幻想，不要设置底线，做好事连滚带爬，做坏事滴水不漏。最后去研究一下如何支持王先生。王先生每天和大家分享的不单单是新闻，更多的是知识和常识等用金钱无法衡量的宝贵信息，都是您的知识产权。王先生，你的苹果一直在我的口袋里。祝王先生全家身体健康。节目越来越多的网友加入，谢谢你，谢谢你的支持，谢谢你的陪伴。观点像王先生经常说的，心存希望，做好自己，每天哪怕做一点点，N 个同胞每天做一点点，就会有共振的作用。大家一起加油，为中国的民主自由而努力。是的，谢谢。情绪非常感谢王老师做这期6·4节目。每个有良知的中国人都不要忘记6·4，非常对，每个人都不要忘记6·4。明谢 Alan 谢谢 Harry 冯谢谢 Mayflower Z 谢谢吴冯谢谢赵杰谢谢刘燕谢谢刘毅谢谢 Kevin 谢谢徐彦斌谢谢 Thora 和谢谢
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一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